克追高铁的故事听过吗？男主和女主在高铁站上分别，女主提出分手，但男主还是爱着眼前人啊，所以拼命的挽留。女主开玩笑的说：“你要是能追上高铁的话，我就考虑和你从头再来。”男主信以为真喽，所以呀，开着凯迪拉克啪就追上去了。然后呢？然后车沉鱼缸，星辰大海，男的住院，终身禁驾。